对，吊车、火车哦，弟弟你好会发现哦，把它没注意到。吊车、火车，我看一下它写什么。工程维修车，弟弟它叫工程维修车。工程火车吊车。对，工程火车吊车，你可以看啊，现在门还开着，你可以看。待会门关起来就无法看哦。哎呀，门关起来了。看得到了。看得到吗？好，你先握好，因为我们要出发了，所以你手要握好爸爸的手。爸爸帮你录起来，以后就可以看了，好不好？好会发现哦，你真的好会发现哦。对。发现人。这个是工程维修车啊，它上面有吊车。哎，我看到它的钩子。你看到它的钩子了？嗯。好。彰化站换车，奥三旧化，开锁。那我知道了，那个老人火车才会慢慢的开过来哦。对啊。那个是修理老火车的哦，如果火车坏掉，工程维修车就会过去帮忙把它修理好了，知道吗？工程吊车就会修理。对。